漏骨穴，在内踝尖直上两个四横指处，按住左侧穴位，按揉20次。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放松小腿肌肉，营养引神经，预防改善腹胀、腹泻、小腿肿胀、脚凉。18、19、20，换右侧穴位，按揉20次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放松小腿肌肉，营养引神经，预防改善腹胀、腹泻、小腿肿胀、脚凉。18、19、20。